我真的有一件事情，我觉得有一点不太开心。是，当时我们拍完又共同合写了一首歌。对，我很快把它写完，而且编完。是，对，隔了六年才发出来。爱有什么错？爱有什么错？我后悔没对你说的温柔。Come on， yeah， 爱有什么错？痛不痛？我想没人懂。爱有什么错？